40多岁的工程人该继续深耕还是转行？我一个80后的朋友和我说，最近明显感觉工地的活越来越少，心里直发慌，问我现在入局智能建造还来得及吗？我说这很有可能是你翻身的黄金机会。有人说这岁数了，脑子转不动了，学新技术肯定不行。大错特错，智能建造可不完全靠死记硬背，咱们在工地摸爬滚打，20-30年积累的经验就是最值钱的资本。你知道管线碰撞的痛点在哪，也清楚施工进度卡在哪。学完闭母建模，智慧工地管理，能比年轻人更快发现问题、解决问题。现在整个建筑行业都在向数字化转型，很多大项目招标都要求必须懂智能建造技术。你不学，手里的资源、人脉都会慢慢贬值。但一旦掌握了，不仅能保住老本行，还能接近更高端的项目。更别说现在国家大力扶持，企业都在高薪抢经验加技术的复合型人才。别再犹豫了，40多岁不是终点，而是新赛道的起点。